少年放荡做歹仔，不知认真通打拼，交警当店去定定行，输家厝内是无物件，三顿无米通好食啦。面店啊也唔好阮吃，我苦为着借钱打着行，来找朋友甲亲戚。啊，大路唔敢行，暗暗啊看，搁暗暗啊听，行到大伯遐。大伯啊，对阮真讨厌，讲伊拄好要上车，也就安尼行去二叔啊遐。二叔啊骂甲大细声，害我见笑拼咧行。就安尼行去三姑啊遐，三姑啊放阮在大厅，假意入房去照镜。我决心行去四叔啊遐，四叔啊送阮到大埕，讲伊无钱通分去食。我最后行去五姨啊遐。五姨啊，笑阮放荡仔，叫阮无钱，袂晓去动笔。啊，总共今仔日才知影，无钱的人请人行，有钱的人占较赢。苦劝朋友甲弟兄，咱着认真来打拼，认真赚，搁俭俭啊食。有一日咱若好个，大伯啊着来叫要请，二叔啊爸过来送饼，三姑啊揪咧行，四叔啊才甲我揪后领。迄个时阵的五姨啊，若甲我好咧，我嘛会惊啊。咱人应该做好仔，利用双手来打拼。交警当店阁唔通行，风骚佚佗歹名声。咱若认真来打拼，不免三年就好业。哦，无钱的人情人惊，人亲情搁钱性命。北阿狗兄，新型的西装只一换一领，六地阿碰壁，无人会知影，大家都讲阮真正好命。乌鸟小姐坐啊坐几斤，海外头甲乌鸦乌暗银，因为我是外表最要紧，所以小姐真爱接近。小姐不敢笑我爽，不时都招我去掀东风。全省出名，台北大酒店，大家都知阮叫做阿狗兄，为人有信用，又搁真打拼。讲两字阿狗的通人知影，你的口袋真呀真出名，你的名呀真呀真是行，所以人人叫甲真好听，叫你来大家阿狗阿兄。
爱的，唔通乱讲哟。哪有啦？我无骗你。你个钱？我也无罪。哦，叫你刚刚无罪。希望你爱相信哟。相信啥货啊？红露酒，搁一杯来。你拄则啉一桶啊，搁要一杯。希望你。免讲。笑一个呢。笑啥物？唔通来对我发脾气。心爱的，可怜着我哟，一人无酒，无酒怎样？袂轻松哟。你不要去啉水就对。希望你爱相信哟。相信啥货啊？无啉酒，袂晓趁钱。啊！你搁甲你祖妈讲一句啦。希望你。别讲。爱动情呢？动情啥货？我不是糊涂小酒仙。心爱的。唔通遐歹哟，拜托乎我，乎你啥物？要求一拜，半拜都袂使。希望你爱原谅哟。原谅啥物啊？海头啊，过一干来。你倒水放饮啦，讲到海头啊。希望你。免讲。就了解呢。了解什么？我若无啉烧酒，规身躯拢袂震动哟。